80岁的丢丢还能有艳遇，哎呀，太好了！自从当了妈妈之后呢，就再也无缘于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了。不过这次呢，我是鼓起勇气哈，约上了闺蜜。那今天我就来到了郴州，来到了莽山，让我们一起出发，来22度的莽山无纸峰，看企鹅过夏天。这个索道全长有3700米，对，然后15到20。你有树荫就会凉快了，空气是甜的。对，我觉得鼻子还是非常凉，脑子也更加清晰了。现在给你通道数学题，2+3=5。它这就是无障碍通道了，整个从山下到山上都是这样，可以轮椅上去。今天让我们重返童真，好可爱呀！她化了妆，无萌。夏天那么热的地方，我们居然还可以看到小企鹅。它们很胆小，因为从他们老家过来，估计没看过什么人。跳起来！他知道中年妇女要开始拍照了。1下、2下，然后3下，然后4下。我会几个动作。奥特曼。这是我儿子3岁才学员的1、2。好舒服啊！什么年龄阶段干什么样的事儿，对吧？哒，这就是传说当中的飞了达。天哪！是空中栈道啊！我想问一下，挑战这个的多吗？以前的照片都是的。哦，他们会留照片啊？有那么多不怕妇女吗？来看看。加油！出发 ！Oh my god！ 我不去了吗？加油！你都到这儿了，你真过去了。上来之后一览众山小啊，在大自然面前，我们的心胸也会更加的宽广。身似行云流水，心有皓月清风。挑战成功，小莽山飞拉达轻松拿捏。说我爬了飞拉达之后，我就觉得我帅多了，霸道。为什么一到了大自然，到了大山就会想要叫？因为它大呀，我就想融入它，我到不了，我的声音可以到了。你一定特别美、特别优雅的活着，还能赚钱，捡矿泉水瓶是独立女性，有一个电动轮椅，有一个漂亮的老年公寓，还能继续吃大闸蟹，还能够扮少女，80岁的丢丢还能有艳遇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姐妹，这我非常需要。你看到上面的仙境没？我来到云海了，欢迎各位来我们莽山。这是纯天然的健康食材跟糍粑，唯一一个上了《舌尖上的中国》就是这个。哦，甜的，好吃吗？对，莽山的一道特色叫做莽山黑豚。一般的腊肉猪皮是很难嚼动的，但是我们这个是脆的。说实话，我吃的很少猪肉，今天吃到这个觉得香 Q 弹。对，你们这太会享受了。而且这个都快奔5了，你觉得我们的人生发生什么样的变化？最大的变化是说话速度变慢了，思维回答的状态速度也变慢了，生活的速度也慢了。我觉得你变化挺大的。我从你的视频里能感受到，就是原来在台里的时候，我不感觉你是一个对人感兴趣的人，对吧？你现在对那些有趣的灵魂、可爱的人、各种职业的人、不同阶层的人，你都特别感兴趣。最平凡的人，他们也是最厉害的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怎么样去生出一朵花，这些就是挺有趣的，很着迷。这次出来玩，没事自己在这跳舞，真的。我觉得既然出来了，我就享受每一刻，然后我就希望这一刻开心，我就要去做我觉得我开心。心也要作伴，也要勇敢，不管是否天涯两端，只要是情意够长，缘就不